当一种艺术的社会性或者社会的情绪受到了广泛认可，或者说我们用通俗的话讲获得了成功，后面就一定有艺术家把它转变成一种形式主义，是吧？他们也想捞这一块，会有很多跟风的。所以我们讲的是前面这几个重要的艺术家，但是每一种潮流后面都有一大堆跟风的，他们跟风的结果是把艺术又重新变成一种形式主义。只不过艺术史不太愿意，或者说很多研究艺术的人不太愿意谈论的后边的一大堆人，是吧？所以也许艺术家开始是关心是投入社会投入社会或者说是表达社会的情绪的，是吧？比如说印象派为例，印象派其实已经有学者研究了印象派的一个问题，比如说印象派的母题，他们画的似乎是风景，对不对？但是印象派的画家从莫奈呀到从马奈到莫奈呀，是吧，到这个毕沙罗也好啊，他们有一个很大的特点，他们把他们的眼光转向城市生活，像朗德列克，是吧？而在以前在古典时代的风景画家是不画这些的，画他们要画田园风光的，要画木，要画那些牧人，是吧？要画那种古典情怀，谁去画马奈的那个夜总会的那个酒吧女郎呢？也更没有人去画，比如说莫奈笔下的那个巴黎的火车站。当莫奈把巴黎火车站画出来以后，人们才发现，哦，那个雾霾原来那么漂亮。当年的伦敦也是雾霾很厉害，然后莫奈去伦敦画了一批回来，大家发现，哦，原来雾霾的烟是紫色的，如此美妙，是吧？但是印象派的运动在席卷全球，它就变样了。比如说美国为例，有加州印象派，是吧？有这个东部的印象派，都有分别有代表画家。比如说加州印象派最重要的代表画家是哈桑，是吧？在东部最重要的代表是费城艺术学院的那个蔡斯。但是他们就又迅速变成了一种优雅，一种漂亮，他们抹去了印象派的那种社会痕迹。所以从艺术史的角度，我们更关心的是印象派开始的那个状态。从蔓延的角度，从延伸的影响角度，我们可以可以讨论到比如说美国的印象派。但实际上也有一些朋友问过我，他们画得很漂亮，为什么在美术史上他们就不那么重要呢？我说我只能承认美术史是对的，他们就是不那么重要，因为他们把印象派的锋芒给抹掉了，印象派也走向另外的一个方向。啊，我们拉回来这个当代艺术里面也是有这方面的例子也是很多。不过我可以下一个比较可能有点武断的结论吧。我认为当代艺术或者说引人注目的或者获得某种价值效应的艺术一定是社会艺术。在这个意义上来讲，我可能是一个比较反对小我的一个人。我刚刚说过，从古典讲到今天，其实我觉得现代主义艺术、当代艺术，它的锋芒还是社会性，而不是所谓的形式主义。我们今天所说的形式主义是有点误解的，因为，我们只是把西方人对于形式的研究，在我们这里又变成了形式主义。当然，这个形式主义我们中国的一个具体的原因。为什么说当代艺术就是社会性的艺术呢？最早中国人，著名的比如说徐冰，我觉得徐冰的艺术还是很有意思，我还是对徐冰基本上是取一个非常正面的一个看法。那么其中一个最重要的一个作品就是，如果我没记错时间的话，好像是2014年参加英国威尔士视觉艺术节，他的作品获得了金奖，那个作品就是911尘埃。刚好911的时候徐冰本人就住在纽约，但是艺术家这个时候就有超出常人的视野，他就能够在当时收集了因为世贸崩塌所形成的一些可怕的尘埃，他把它全收集起来，
然后当接到这个邀请以后，他就去英国威尔士做这个展览，为了参加威尔士视觉艺术节做这个展览，在一个现场把这个尘埃铺开了。所以他那个开幕式的时候，他是拿了尘埃尘一吹，是吧？然后呢，这个尘埃呢，每天把它铺平，在地上铺平，上面就分别用英文和中文写上两句话。中文的话就是著名的那个一个禅宗的一个谚语，就是慧能的谚语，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变成英文，英文是哪一句我不知道，是不是冯友兰翻译的著名的句话 There is nothing for something, there is something for nothing, 我不知道啊。这个有无中生有，有中生无啊。我们找一下那个图片。对，就是但是它的中文就是这个何处惹尘埃。然后呢，展览的时候那个有个电风扇在旁边吹风，对不对？所以白天的时候刚刚盖开进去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有字在上面了。但是到了快闭幕的时候，那个尘就吹到一边去了，字就消失了。这个作品获得金奖，我认为名至实归。徐冰事后在讨论他这个作品的时候，他表达这样一个观点，我认为他的观点是对的。他说911这么重大的一个具有转折性的历史事件，一个灾难性的事件，为什么中国的艺术家没有对此发言？这是不应该的。我就希望我作为一个中国艺术家，用中国的方式来讨论这个问题。当时的方式背后就是禅宗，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这个你可以接受或者不接受他的观点没问题，但重要的是徐冰在这里表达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艺术家必须关注国际关系，必须关注重大中心。我觉得跟他一直以来的创作是有密切的关系，也就是说在这个意义上，一个当代艺术家或者一个值得我们研究或者欣赏的当代艺术家，他真的首先要是一个非常敏锐的社会观察者，他必须要有对社会的一种认知和看法。另外一个重要的艺术家当时蔡国强，对不对？蔡国强放烟花，对对，他的到处放烟花，九级浪，对，九级浪还是很感动。但其实蔡国强有一件作品我认为是很重要的，只不过他知名度好像没有他其他作品那么厉害。是哪一件？这个作品就坐在内华达州，美国内华达州，其实很小一个小烟花，它叫蘑菇云。对，就是一个手这样。对对，然后这个蘑菇云就是原子弹的一个。对，借用了一个就是我们在摄影上所说的视错觉这样子，就是对位啊。对，然后把一个爆炸。那么这里边其实蔡国强在这里边，我认为他就表达了一种反战情绪，因为内华达州就是美国的核原子弹的试验基地。很多人没去过，我倒是在2000年的时候非常有意思，当时完全是半有意思半无意思。我从旧金山租了一部车开到洛杉矶，然后从洛杉矶就一直穿过内华达州到了拉斯维加斯。到了拉斯维加斯以后继续往中部走，其实当时想去看著名的大峡谷。到了进大峡谷之前那个岔路口下来买可乐喝，就问当地的人，那个时候是4月份，我说这边去大峡谷是不是这边走，那个人说是，外国人走这边。我说外国人走这边，那你们美国人走哪里？我们不去，我们去这边。我说这边什么地方？死亡谷。我一回来，当时跟了我一起是著名的摄影评论家顾真教授和李梅，我们三个人嘛。我说走，我们不去大峡谷了，看烦了，我们就去死亡谷。Dead Valley。那一次我印象太深，我就真的往死亡谷走。我才知道为什么叫死亡谷，因为当年探险第一批探险死亡谷的人全死掉了。那个地方6月份到9月份都不能进去，因为它的温度可能高达60度。然后我第一次才感到什么叫荒凉。没人不多，我在想，看来看都想，如果抛锚了，我都不知道找谁啊，真是前不着店后不着村。都是还看到我印象很深的，有一个车停在半路，有一个年轻人在这个山坡上坐着望着天空。我说这是个伟大的哲学家还是一个孤独的自杀者，我不知道，但是那个情景让我留下很深的印象。然后我就穿过死亡谷，然后我不能原路返回，于是我就看地图从另外一条路回到洛杉矶。然后我才知道
我刚好围绕着内华达州的那个核试验的基地的外围走了一大圈，那一圈呢可是几千公里。然后我看地图才知道，因为我在路上的确碰到这样牌，前面不能进去，军事禁区。所以我对那个蔡国强这个作品也很有概念，因为其实蔡国强也在一直表达这样的观念，他是不是表达得很地道，我们可以讨论，就是当代艺术家要对社会问题敏感，而不是成为一个形式主义者。所以我一直认为，甚至我比较极端的认为，艺术没有内部问题，或者说我们在一起讨论内部问题很没意思。比如说我们讨论画的像不像的问题啊，这是对学画画好不好的问题，或者好不好的问题，或者你小龙那个技巧如何的高超，我又当年如何努力，然后我掌握了更高超的技巧，有意义吗？没意义，没，真的没意义。所以我一直认为，或者是个偏见啊，艺术内部问题没什么好讨论，只有艺术的外部问题，或者说只有艺术和社会的关系，才真的值得我们关心，因为它很有意思。这也是我们所说的艺术的高度的问题。对，对，我技术从来没有高度，还是没错，最终还是因为内容。因为如果我们以技术为标准说谈论的话，小龙也一个承认，我画的写实技巧不差，我好过很多所谓的有名画家。但是的确，但是有些画家他为什么精彩？他不是写实，不是技巧，他真的有时候我很佩服他一些非常敏锐的社会直觉。以及他的作品对于社会的介入方式，是吧？比如说我好几年前去英国泰特美术馆当代馆了，就看到那张著名的作品吹洗的那个床，我的床放在一个房间里，因为这个作品诞生20年之后，泰特美术馆以250万英镑收购下来，所以就专门一个房间，而且还专门有个保安，我进去的时候，保安过来看着我，我说一直注意啊，先不要进去，因为那个一个破床垫，一个破床单，还有破烟灰缸，还有烟头，又乱七八糟。我当时想一下，也不用那么重，也不用那么认真嘛，怎么这个怎么还有人看着呢？跟过一下，忽然来了几个小孩，一看到床冲过来，那个保安说漏，这里不能随便坐了。我才明白，对于小孩来讲，不就个床吗？不就是打滚吗？保安起作用，这个是。250英镑，它有什么独创性呢？实物，但是现场就有一本吹洗的自传。25年前，这个边缘女子，她跟南国点一样的一个个人经历，是吧？当她把这个船展示的时候，是需要勇气。当她也揭示了两性的真实关系，她的目标也是非常崇高。所以，我还是认可泰特美术馆收藏这个作品，这件事情。就是因为基于对艺术的社会性的重视。当然你今天把你的床搬过去有没有用？没用，这也是艺术另外一个问题。很多人也还在做，有很多人在做，所以跟风的就是形式主义。对的确，所以没有社会性的艺术，如果按照我这个偏见，就可能不是艺术。但是它不是串串，不是歌颂，不是某些流行概念的工具，更多的是批判了，对，还是对社会的。这里面涉及到第二个问题，艺术和社会的关系必须是一个批判性的，而不能是一个歌颂性的。对，特别是在60年代的这个制度批判的这种风潮的趋势之下，艺术家其实更多的在观念上一定要往这方面去靠。所以这两个定义就出来了，第一个，当代艺术一定是社会化的艺术。第二个，当代艺术一定是社会批判的艺术。第三，那么结论就出来了，歌颂性的艺术不会成为重要的艺术，流传下来。